吃广州最美的早茶是什么样的体验？人生百味，挑贵的体会。这是一家再贵都有人排队的早茶店。广州的点心已经进化成什么样？不仅拼口味，还拼颜值。每个点心的颜值做得比花还美。广州最美的点心好不好吃？今天就请你来给它打打分。这是一家遍地广州的早茶店，连续5年登上必吃榜。走进他家就像身临世外桃源，在饭点要排队半个小时以上。看到他家的点心，你会忍不住的想多点几笼。哇，这个也太好看了吧，太有食欲了。他家的 slogan 是年轻老点心，吸引了不少的年轻人。他家的菜盘会给你推荐4大天王和6大必点，首点一定是现包的虾饺和叉烧包，服务员会推着车给你上点心。他家是公开式的厨房，你可以看到现包的虾饺，28块钱1份的虾饺包着5个大虾，虾饺1个月卖3万个以上，是他们家招牌中的招牌。28块钱3个的虾饺，你觉得贵不贵？哇，看到这个点心真的是色香味俱全了。这个虾饺是晶莹剔透的那种，可以看到里面的虾，5颗大虾一口气含进嘴里，这是什么体验呢？他家的叉烧包和外面真的很不一样，滑皮盖章，一掰开那个汁水特别多的那种，一笼3个28块，是我吃过最贵的叉烧包。面粉和肉馅的比例刚刚好，是吃不腻的那种。他家的杨枝甘露会颠覆你的认知，把糖水包在麻球里面，我还是头回见。一个人吃了74块，你觉得值吗？